大家好，我是小 A。今天造车第8天，马上开始。今天呢，主要任务就是把那个轱辘上面的那个挡泥板给它弄一下，然后中间用一块钢板铺在那个中间当过桥用。哎呀，左思右想，还是在里面给它加一条槽钢，给它蓬着，要不然这样太长了，容易把这块筛变形。给它加固一块，然后这边这个是做成一个踏步或者是一个斜坡，从这边做成一个钢板铺到这上面，然后从钢板再铺到这里，然后从这里再对接到下面，形成一个过道，然后在这上面装一个门。好了 ，OK， 哈了上。我感觉他妈有点像奈何桥一样。这是踏步踏板，从这边过去，那边后面住马，我住前面，到后面去给它喂粮食、喂水啊什么，就从这过。装这个货车的挡泥板，讲实话我是绝顶聪明啊！这头给它弄那个铁给它撑住。这头又撬杠往里面撬，直接给它撬出一个拱形，然后再调整一下。我的嗨嘞，漂亮的不能行啊！挡泥板弄好了，相当的硬啊，踩都踩不动。明天做立柱，做完立柱铺木板、铺地板，铺完地板铺侧墙边。最近一天就干个半天左右，早上8点钟起来就开始搞，到12点来钟左右去吃饭，吃完饭喂马喂羊，然后下午上班，一天大概能搞个4、5个小时左右。差不多也不影响6月中旬出去浪。